正常情况下，我的世界是这样的，这样的，这样的。但是如果当你见到这样的构造，这样的，这样，你会不会毛骨悚然，倒吸一口冷气？这太奇怪了，很不正常。我们的玩家今天无意间进入到了一个名为富闹的种子，刚进来周围的一切还算正常，但是紧接着他就发现了一口巨大且幽深的洞穴，这种样子就像是一种巨大的蠕形动物的洞穴。随后玩家又来到一处山谷地带，但奇怪的是，这明明看着是一些丛林树木，但是貌似颜色又不太对劲。打开 F3 之后，生物群系显示的是针叶林，事情变得越来越离谱了起来，明明周围都是一些丛林树木。随后玩家尝试着对周围的物品进行比对，但发现当视角对着沙子的时候却显示的是丛林，当视角对着丛林树叶时却显示的是河流。这些生物群系完全和玩家当前所处的位置不同，为了为观众带来更有看点的剧情，玩家决定硬着头皮继续探索下去。如果当你一个人在玩 MC 生存，你遇到这种地形，你会紧张还是淡定呢？兄弟们，请把前方高能打在公屏上。都说站得高才能看得远，在 MC 里也不例外。玩家尝试来到了附近他能到达最高的坐标，接下来奇怪的一幕出现了。随着视角的推进，对面的山脉突然出现了一座高耸的白色光束，他马上推进视角，这原来是一座高耸的石山。传说中的沙漠深处会出现一种叫海市蜃楼的奇景，我们看到的也是幻象吗？玩家已经意识到这不是一个正常的 MC 了。正当玩家还在感叹这个奇怪现象时，又一个发现让他更加惶恐不安。只见石头高山还在源源不断的拔高和生成，走到前方俯瞰，结果下面是一个巨大的水坑，说这是 MC 世界奇迹也差不多。这里竟然还出现了苔藓鹅卵石，正常情况下苔藓鹅卵石不会自然生成，当玩家转动视角后，石头高山又突然有了新的生成。让我们进入这个水坑看看，这里有一道水中暗道，水为什么会在这儿消失了？难道这个水里有什么不为人知的生物？通过它，玩家可以直接来到海底。什么？这里竟然看到了更大的水坑，只是它已经千疮百孔。看着高耸的石山，这会不会是某种神秘的力量，将水中的能量变为了这一座座石山呢？天快黑了，不管怎么样，玩家决定下去看看。顺着水流缓缓下移，下方布满了黑曜石。为什么黑曜石会出现在海底深处？这个地方更加奇怪了，这里就好像很久之前刚经历过火山喷发一样。接下来发生的一切，请你务必睁大眼睛，害怕的话请将弹幕护体打在公屏上。就在玩家环视四周的时候，右前方貌似有一个黑影闪过，大家看到了吗？随着玩家向刚才奇怪的地方靠近，在这儿他发现了一块钻石，但是这里太诡异了，为了安全起见，玩家还是选择了离开。刚才那个黑影不知道大家都看到了没有，玩家不相信这是真的，如果接下来你相信的话，请把前方高能再次打在公屏上。手无寸铁的玩家想要离开，就只能顺着水流向上，由于这个坑太深了，很有可能会窒息而亡。正当玩家氧气消耗殆尽回头的一瞬间，玩家的探索到这儿就结束了，视角再次出现，他已经回到了开始的地方，这里一片鸟语花香。今天发生的故事跟一个神秘的地图种子有关，玩家无意间从朋友喇叭那里获得了一个种子号为138831的地图种子。据当事人喇叭陈述，他在这个地图中遇到了一些奇奇怪怪的事，并且现在回想起来仍然让他夜不能寐。玩家听喇叭讲的这么玄乎，自己赶快打开电脑进入到了这个地图种子中去。好了，全程高能即将来袭，请屏幕前的各位新粉老粉动动你们尊贵帅气可爱的小手，给视频长按点赞5秒钟，给个推荐3连呗。玩家出生在了一片祥和的小岛上，他非常享受这种一个人玩游戏的时间，因为不用担心有人跟自己抢夺物资，不用担心有捣蛋鬼破坏自己的房屋，不用担心房主突然关闭房间自己被迫结束游戏，不用担心你干嘛？哎呦，废话真多，正经的讲述故事不行吗？好的好的。可以看到玩家在游戏中漫无目的的四处乱窜着，他似乎没有明确的游戏方案，但是他很清晰的记得老爸说自己在这个地图种子中遇到了一些奇怪的事儿。玩家在想自己会不会遇到呢？这不想不要紧，一想还真让玩家发现了异常。只见前方出现了一个没有树枝和树干以及树叶的金合欢树，玩家觉得很奇怪，立刻就靠近了过去。
过来后没想到这棵金合欢树的树叶竟然长在下面。 What? 这是一棵倒立的金合欢树。还没等玩家反应过来，突然玩家感觉周围的环境发生了变化。我们通过玩家的游戏画面可以看到，周围空中出现了很多树叶，并且玩家发现了下方的青青草原上漂浮着一块非常大的陆地，并且周围有了更多倒立着并浮在空中的树。玩家的内心愈发的紧张了起来，怎么突然地图就变成这样了？随后他在不远处发现了更大的浮空岛，看着那像是一座村庄。玩家走近后还可以看到在下方一脸茫然的村民们。玩家可以很肯定的是，这些现象是刚刚发生的，并不是进来就存在的。为什么会出现这种现象？那些树木和陆地是怎么悬浮起来的？玩家虽然很紧张，但是他还是不忘白捡这些掉落在地上的物资。前不告能预警，请屏幕前的男生们在弹幕打个一，女生们打个二，请打一的保护一下打二的，没问题吧？玩家总感觉天上这座村庄会掉下来，为了安全起见，他还是赶快离开这儿。接着他便发现了一个非常高的水柱，直通云霄，不知道从这里上去会到哪里。但玩家并没有打算上去的意思，他决定去看看他圈养的牛牛们。可刚来到牛圈，突然牛牛们就飞了起来。接着玩家的屏幕发生了逆转，似乎整个 MC 世界发生了翻转，接着玩家便嗝屁在空中了。 What? 这到底是怎么做到的？玩家忐忑地看着洞口，生怕有什么东西闯进来。可他没想到的是，危险已经来到了他的身后。只听矿洞中出现了异响，玩家似乎感觉到了身后的异常，不过此时已经完了，幽灵 Kim 已经出现了。玩家知道自己快要迎接嗝屁了，但没想到的是，只听矿洞内一声怒吼，是他，迪迦奥特曼，他来了。幽灵 Kim 隐恨败北，又是迪迦在危机时刻解救了玩家，听我说，谢谢你迪迦。玩家从朋友老八那里获得了一个地图种子号，种子号为测试666。朋友老八说，这个地图目前还在测试阶段，并没有正式公布，据说里面会有一些奇奇怪怪的东西。玩家不相信，他决定进去一探究竟。好啦，在故事正式开始之前，请屏幕前的各位兄弟姐妹们动动你们尊贵可爱的小手手，给视频长按点赞，给个推荐三连，好吧。进入地图后，玩家决定先搭建一个住所，卢鼠收集物资的过程我们就不展示了。搭建完住所后，玩家感觉屋外有动静，出来后只见几只佩奇站在屋外，不过这几只佩奇一直头朝下盯着地上看，并时不时的哼唧一声。正当玩家纳闷时，这几只佩奇突然就凭空消失了。 What? 这是怎么回事？玩家瞬间有点小慌张了，他赶快进到了屋内，紧锁屋门，并且把住所的天花板封了一下。现在玩家感觉安全多了，他站在屋内怀着忐忑的心望着屋外，可怕什么来什么。就在这时，屋外一个黑影嗖的一下就闪了过去，吓得玩家本能的后退了几步。让我们放慢画面看一次，只见这个身形像是玩家，他的身上还有番茄酱，而他的双眼似乎是白色的，难道是 Kim？ 让我们再放慢画面看一下，有些细节我们可能没注意到。这次我们可以看到这个身影在奔跑的时候是透明状态的，也就是说这应该是个游戏内的幽灵。玩家确定这不是游戏玩家，因为自己开的是单人生存，所以游戏玩家排除。看来朋友老爸并没有骗自己，这个地图中真的有令人毛骨悚然的东西。玩家是一秒钟也不想在这儿待下去了，他赶快离开了住所，朝着附近的树林中跑去。前方高能预警，请各位勇敢胆大的将我超勇打在弹幕上，激活弹幕护体吧。玩家穿过树林，一直朝着外面跑去。很快他来到了山腰处，上来后只见这里有很多的牛牛，不过下一秒这几头牛牛就开始闪烁了起来。玩家更慌了，他头也不回地再次展开了逃跑。随后他又看到了一群羊驼莫名其妙地从高处往下跳，一只只羊驼嗝屁在玩家的眼前，玩家是彻底绷不住了。这个地图到底是怎么了？为什么这里的生物都这么奇怪？会飞的守卫者，会跑的土块，恶魂竟然在主世界螺旋自转，还有苦力怕也在自我360度旋转。屏幕前的你，如果遇到这种情况，你还会继续玩下去吗？玩家慌乱中逃进了一个漆黑的矿洞中去，他插上了仅有的一根火把，他小心翼翼地朝着洞内走去。玩家忐忑地看着洞口，生怕有什么东西闯进来，可他没想到的是，危险已经来到了他的身后。只听矿洞中出现了异响，玩家似乎感觉到了身后的异常，不过此时已经完了，幽灵 Kim 已经出现了。玩家知道自己快要迎接嗝屁了，但没想到的是，只听矿洞内一声怒吼，是他，迪迦奥特曼，他来了。幽灵 Kim 隐恨败北，又是迪迦在危机时刻解救了玩家，听我说，谢谢你迪迦。
今天的故事跟一个地图虫子有关。玩家从朋友那里道听途说得到了一个地图虫子，种子号为数字4，而游戏版本是 1.19.2。 这是玩家第一次玩这么短的种子号地图，不知道在这个地图中将会有什么奇奇怪怪的东西等待着玩家。好了，老规矩，请咱们屏幕前的新粉老粉动动你们尊贵可爱的小手，长按屏幕中的点赞按钮3秒钟给个支持，咱们正式开始。进入地图后，玩家如往常一样撸鼠挖矿，收集物资，建造房屋。经过玩家的不懈努力下，很快玩家的房屋就搭建完毕了。房屋建造的位置还不错，一出门就发现了一个蜂巢，玩家当机立断制作了一个萤火放在了蜂巢下面，应该很快就有蜂蜜吃了。接着玩家打算继续在附近转转，想收集一些羊毛。5分钟后天色也不早了，羊毛也没收集到，玩家决定先回去。可回来后，屋内不知道什么时候多了一个铃铛。什么情况？这东西不应该在村庄才有的吗？为什么会突然出现在自己的屋子内？玩家下意识地敲了几下，发现并没有什么其他异常出现。难道这是这个地图的特性，会随机刷新一些 MC 物品？很显然，铃铛的出现并没有让玩家觉得有什么不正常，玩家也没有在意。很快黄昏时刻到来了，玩家要趁天完全黑之前收集到羊毛，他可不想等待漫长的黑夜。幸运的是，玩家找到了羊羊，他也成功地制作了一张床。而此时外面的天色也完全黑了下来，天黑黑，睡觉觉，妈妈夸我好宝宝。可玩家正准备入睡，系统却提示当前无法入睡，你正处在种子号为4的地图中。 What? 这是什么意思啊？为什么不能入睡？难道是这个地图不允许睡觉吗？玩家开始觉得这有点诡异了。那行吧，既然不能入睡，那就只能出去转悠转悠，打发打发时间了。可令玩家没想到的是，随后他的屋子内再次出现了异常，离得很远，玩家就发现自己的屋子内有东西。走近后可以看到，那是一个小江。不对呀，玩家再次看了看自己的游戏设置，当前是和平模式啊，怎么会出现小江？这就有点离谱了吧。可能这也是这个地图的特性，如果是这样的话，那也没有什么好奇怪的。在解决完屋子内的小江后，玩家决定下矿洞。既然和平模式下会刷出 MC 怪物，那还是得多准备一些武器装备比较安全。玩家去矿洞挖了一些粗铁，回来烧制了一下，制作了一个盾牌，这下他感觉安全多了。可玩家总感觉哪里有点不太对劲，玩家又去尝试入睡，系统提示当前无法入睡，月亮被卡住了。 What the hell? 这是什么离谱的提示？玩家赶快出来看了看头顶的月亮，果然月亮的位置一直没有变化，并且月亮好像正在被覆盖。玩家有点慌了，不是吧，这个地图搞得也有点太瘆人了吧。玩家看了看一旁的蜂巢，他想试试能不能搞点蜂蜜，可刚用剪刀剪了一下，系统便提示无法获取蜂蜜，因为蜜蜂们都生病了。啊，玩家彻底懵了，前方高能预警，请屏幕前胆小的赶快在弹幕打出我真牛，激活弹幕护体。这周围的种种迹象都太不正常了。随后玩家回屋的时候，发现自己的屋子也进不去了，系统给的理由是病毒已经蔓延。我去，什么病毒啊？好家伙，现在自己的家都进不去了，这也太刺激了。要是屏幕前的你一个人生存遇到这种情况，你还会选择继续玩下去吗？玩家选择了继续玩下去，他想看看接下来还会有什么离谱的事情出现。玩家很快便来到了附近的村庄中，发现铁傀儡已经伤痕累累，并且村民的房屋玩家也进不去。最重要的是，玩家并没有招惹铁傀儡，但铁傀儡却朝着玩家发起了攻击，玩家只能狼狈脱逃。虽然这里有的房屋可以进去，但是玩家发现里面的物品箱打不开，系统提示物品箱内的物品已经被感染。那村民的床能睡觉吗？也不能，提示的和之前一样，也是被感染了。也就是说，地图内似乎爆发了某种病毒，玩家必须要尽快找到一个安全的地方，因为他总感觉下一秒可能会出现危险。果不其然，玩家正准备离开村庄，接着系统便提示已经太晚了，病毒已经完全蔓延。只见大量的小将不知道从哪儿蹦出来了，朝着玩家蜂拥而至，玩家最终嗝屁在了这个为4的种子地图中。今天的故事发生在一次万圣节。一次万圣节的傍晚时分，玩家的一位朋友告诉了玩家一个种子号为77771的地图，并告诉玩家里面有玩家绝对没见到过的东西。如果玩家运气好的话，会在第5次加载游戏时出生在一个不一样的地方。于是玩家抱着好奇的心加载了5次地图，在第5次加载成功后，玩家就出生在了一处小岛上。这像是一座孤岛，周围全都是海，这个地方看起来很罕见，看来朋友果然没有骗自己。说着玩家就开始撸树制作木船，打算去周围探索。划了没一会儿后，玩家就发现了新的岛屿，不过越靠近玩家越感觉不对劲，为什么岛上有很多雕刻的南瓜？继续向里面走去，玩家在这儿发现了大量的南瓜，并且一座巨大的南瓜建筑映入玩家眼帘。
这看起来有些诡异。走近后可以看到，这是一个南瓜形状的屋子。玩家正想打开门进去查看，突然游戏的天色就进入了黑夜，并且下起了瓢泼大雨。此时一声雷声响彻天际，吓得玩家猛地一激灵，他有点胆怯了，本能的向后退了几步。再三犹豫之下，他打开了南瓜屋的屋门，小心翼翼地走了进去。进来后，这是一间很普通的屋子，并没有什么与众不同之处。但凡玩过 MC 的，用脚都能搭建出来。我说的对吗？屏幕前的各位，玩家顺着楼梯朝着楼上走去，上来后也没有什么不一样的。不过楼上这间屋子的天花板有些诡异，这像是一个十字形，为什么要把屋顶弄成这个形状？难道这里面有什么不好的东西？玩家觉得还是赶快离开比较好。可正当他调转身躯准备下楼时，突然周围传来的声音，玩家吓得呆立当场。仔细听了一会儿，这像是一个男人在唱歌，太离谱了吧！前方高能预警，请屏幕前胆小的赶快将我超牛打在弹幕上，激活弹幕护体。短暂的歌声结束了，玩家总感觉接下来会发生什么危险，还是立即离开吧。可刚下到一楼，打开屋门，门外迎面而来了几块南瓜灯。什么情况？这年头南瓜灯都会跑了？玩家本能的朝着楼上跑去，躲在了书架后面。但是这三块南瓜灯似乎知道玩家的位置，没几秒钟后就飘了上来。玩家是彻底慌了，他趁这些南瓜灯不注意，一个蛇皮走位逃出了南瓜屋，坐上了木船回到了自己出生的小岛。不过这一切安全了吗？当然没有。随着一声巨大的声响传来，再次回头，那三块漂浮着的南瓜灯再次出现，接着便径直地朝着玩家飞了过来。哎，你说这事奇怪不奇怪？今天的故事发生在一个种子号为 K90970 的地图中，游戏版本是 1.19。 玩家输入该种子号后，加载进入了地图中。他出生在一处沙漠小岛上，但这里空荡荡的，没什么好探险的，所以他划着小木船朝着不远处的红树林区域靠近。刚上岸，他似乎在树林中看到了异常。让我们放放画面再看一遍，刚才这儿的树叶被莫名的破坏掉了，这是什么情况？地图中还有其他玩家吗？不应该啊，玩家开的是单人生存。好了，老规矩，请各位超牛玩家动动你们牛气的小手，给视频长按点赞，给个三连，咱们的故事正式开始。玩家追过来后并没有发现任何其他的生物，应该没什么吧，玩家也没太在意。接着他深入到了红树林内，由于天色也不早了，玩家就地找了一块地方搭建了他的林中小屋。玩家一共搭建了两层，依靠周围的树叶进行遮挡，从外面几乎看不出来这里面是一个小屋。随后玩家又向下挖了一层，直通矿洞，他需要挖一些铁矿。但当他挖完铁矿后，无意间看到这些铁的名字不对劲，粗铁矿。相信很多 MC 老玩家还没遇到过这种情况吧。事实是粗铁在 MC 1.17 级以上更高的版本会出现，当然咱们的玩家是第一次玩 1.19 的版本，所以他感觉有些奇怪。而此时游戏内的天色已进入了黄昏，玩家赶忙回到了工作台旁，制作了大量的火把，试图让屋子周围亮起来。因为往往在 MC 中，黑夜的到来也就意味着生存危险系数增加。一切就绪后，玩家安心的回到了屋内，因为他并没有羊毛制作床，所以他只能一直等到天亮。可就在这时，屋外传来了一声声的脚步声。玩家再三的确认，这就是脚步声。他赶忙上到二层，对房屋外进行了一番的观察，但并没有发现任何生物的踪影。随后他下到一层时，在一层的地板上，他发现了一个泥砖墙。What？ 什么时候多了一个这玩意儿？玩家捡起来观察了一番，接着他又上到了二层，将这个物品放入了物品箱。可当他再次回头下到一层的时候，他隐约看到了有一个身影在一层出没。玩家赶忙追了下来，他很确定，绝对有一个身影。但一般 MC 生物是不会开关门的，难道这真的是游戏玩家吗？前方高能预警，请各位超牛玩家赶快在弹幕打出我超牛，激活弹幕护体。玩家屋里屋外都找了一番后，还是没能发现任何生物的身影。接着他又下到了矿洞，在矿洞中也一切正常。当玩家再次上来时，他的屋子内不知道什么时候跳进来了一只青蛙。玩家感觉很诧异，总感觉哪里不对劲，但是现在屋外就几只青蛙在活动，除此之外并没有其他生物，难道这一些异常现象是青蛙搞的鬼？玩家异常谨慎地在房屋内外不断地挪动自己的身躯，他整个神经都绷得很紧。但根据墨菲定律，怕什么就来什么。玩家再次开门出去时，突然他听到了屋内有声响。他怀着忐忑的心再次开门进来后，只见屋内多了一块告示牌，上面写着我将会送你去嗝屁。随后周围便传来了瘆人的声响，
玩家彻底绷不住了，赶忙开门，划着小船离开了他的林中小屋，一路上边插火把边回头观察身后的情况。他已经不敢再继续玩下去了，于是他选择了退出游戏。屏幕前的你，如果遇到这种情况，你会怎么做呢？好了，小伙伴们，本期视频就到这儿。那啥，都看到这儿了，还没。